原标题：开国少将出了车祸，许氏有下令就不回来，医生全部撤职。1967年，许世友将军下部队视察回来时遇上了车祸，自己没有大碍，但随他一起的开国少将邓世俊却受了重伤，头颅破裂，脾脏破裂，左臂和左胸两根肋骨撞断，一度生命垂危。许世友非常痛心，立即下令南京的医院全力抢救，甚至下了死命令，要是邓世俊抢救不回来，你们全都别干他，全部撤职。最终在医生的全力抢救下，邓世俊保住了性命，但在之后的5年中又先后做了17次大手术。医生惊叹说，邓将军是中国动大手术最多的将军，甚至也可能是世界上动大手术最多的将军，他的康复是世界医疗史上的一大奇迹。其实不光是这次受伤，看看邓世俊将军的战争生涯，简直就堪称一部受伤史。邓世俊是四川通江县人，14岁参加红军后，很快就遇到了一场恶仗，因为他年纪太小，还不够当兵的资格，是他软磨硬泡才加入了红军的队伍。因此为了不让大家小看他，打仗时非常勇敢，完全不像一个14岁的孩子。但不幸的是，因为没经验，很快就被一颗子弹穿破了后脑勺的头皮，顿时鲜血直流。万幸的是，邓世俊福大命大，子弹只要再偏哪怕半公分就打进脑子了。邓世俊见伤无大碍，简单包扎后又继续投入了战斗，就像没有受过伤一样，让战友们刮目相看。此战过后，邓世俊升任班长。半年后，因为在一次战斗中，邓世俊所在排的排长牺牲了，邓世俊被火线任命为代理排长，带领全排坚守阵地一天一夜，打退了敌人6次进攻，受到了通令嘉奖，正式荣升为排长。长征途中，邓世俊再次负伤，负伤后又患了伤寒，连队派了4名战士用担架抬他。不久后，在敌人的围追堵截下，3名战士永远倒下了。邓世俊不想再连累最后一名战士，就把身上仅有的2块银元都给了他，让他去追赶大部队，不用管自己。邓世俊爬着躲进了附近的村子，遇到好心的村民收留了他，并给他治好伤病。邓世俊身无分文，无以报答，竟然冒险一个人偷偷摸进敌人的马棚，偷了匹马送给了村民。这一次也够险，一颗子弹擦着他的耳唇过去，鲜血直流，差一点又要了命。邓世俊后来调任红四方面军作战参谋，长期跟在刘伯承的身边。他原名本叫邓世金，后来被刘伯承改名叫邓世俊。在抗战时期，129师夜袭阳明堡，邓世俊正式作战参谋，全程参与了袭击方案的制定及战斗过程中的指挥。后来七镇村设伏，刘伯承一直没有下定决心，又是邓世俊化妆侦查得到了可靠情报，刘伯承这才下定了决心设伏。还有响堂铺战斗，也是邓世俊化妆侦查摸进了东阳关，利用2天时间搞清了日军车辆及人员的确切情况，提供给了徐向前。此役共歼敌近500人，烧毁车辆180辆，缴获大量军用物资。徐向前在战后总结说，邓世俊虎口探险功不可没。在1949年的太原战役中，邓世俊率华北野战军24旅与阎锡山主力部队30师作战，在人员和装备均出劣势的情况下，巧妙运用炮兵歼敌，一口气拿下敌人6个阵地，并攻占了太原4大要塞之一的小窑头，大掌握军士气。在这次战役中，邓世俊又是当先锋打头阵，腿部受了重伤，但一直坚持到战役结束。建国后，因邓世俊多次受伤，被评为2等甲级残疾军人，
并于1955年被授予少将军衔。1967年出车祸时，正担任南京军区副参谋长，军区司令就是徐世友。历史客栈作者，荒沙有趣味，有思维，有品味的三味历史，请关注微信公众号 MASHAOHUA108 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